普京咳嗽失态，脸色涨得通红。视频发出4分钟不到就被克宫紧急删除。每年3·8妇女节，俄罗斯总统普京都会发布祝贺女性节日快乐的视频，然而今年却出了岔子。克里姆林宫刚开始把未删减版本发了出来，在这段全长6分19秒的视频中，普京首先完整地朗读了一遍致辞全文，然而在第3分钟末尾，普京开始咳嗽清嗓，脸色也涨得有些通红，并请求重新录制。他对录影师说：“我还是再录一遍吧，因为嗓子发痒，我的嗓子很痒，我快咳出来了。”普京随后再次朗读致辞，在接下来重录期间约30秒的时间里，他连续清了10多次嗓子，才最终调整过来。这段未被剪辑的视频被发出来后不到4分钟，就被克里姆林宫紧急删除，并替换成经过剪辑的正式版视频。然而，俄罗斯国防部和一些官方媒体还是在这4分钟内展现了超高的工作效率，在替换前转发了未删减版本的视频，结果搞得他们也手忙脚乱，赶紧删除并替换正式版视频。相关视频被克里姆林宫全网下架后，只剩下一些俄罗斯反对派与西方媒体还保留着未剪辑的版本。其实类似的事情在克里姆林宫并不是第一次发生，而且说实话，这次普京在录视频的时候只是感觉嗓子不舒服，轻咳了几声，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从现实情况来看，一个人在录视频时清几次嗓子本来就是很普通的事情，很多人长时间讲话都会出现这种情况。只不过当这个人是俄罗斯总统，是普京的时候，一切细节都会被放到放大镜下。因此，克里姆林宫对普京个人形象的管理一向是极其严格的，对外公开的视频、照片、讲话几乎都经过层层筛选和剪辑，哪怕是最细微的细节也会被反复确认。原因很简单，在俄罗斯的政治文化里，总统不仅是一个行政职位，更是一种极为重要的象征，尤其是在当前的战时状态下，这种象征意义会被进一步放大。克里姆林宫需要向社会传递的信号永远是稳定、掌控，一切在计划之中。只要这种信号保持住，俄罗斯社会就不会轻易动摇。所以对克里姆林宫来说，这种视频是绝对不能流出的，不能有任何迹象让俄罗斯人开始担心总统的健康状况，这会直接影响到战时状态下俄罗斯社会的民心稳定。负面的传言已经够多了，过去几年里，关于普京健康状况的各种传言从来没有断过。有人说他患有癌症，有人说他长期服用激素，还有人从视频画面里研究他的走路姿势、手部动作，甚至脸部表情，试图从中分析出某种医学证据。比如，有人曾经拿普京握桌子的画面来解读，说那是某种疾病导致的身体控制问题。后来也有人解释，那只是他长期养成的习惯动作。包括这次视频里普京连续清嗓的画面，哪怕只是普通的喉咙不适，也可能会被解读成健康恶化的信号。而克宫后续的紧急删除，则可以被分析成他们想隐藏什么东西。这类舆论不可能完全阻止，但克里姆林宫希望做到尽量减少负面解读的素材来源，避免舆论朝着失控方向发展。毕竟在俄罗斯，领导人的健康问题向来是一个极其敏感的话题。回顾历史就会发现，苏联时期就有类似传统，很多领导人的身体状况都是高度保密的，普通民众往往只能通过电视画面去猜测领导人的精神状态。比如在勃列日涅夫晚年，人们就开始从他的讲话速度、面部表情，甚至是否能够流畅读稿中推测他的健康情况。但莫斯科官方从来不会主动说明，这种政治文化在某种程度上延续到了今天。普京执政20多年，克里姆林宫一直努力塑造一种非常稳定的形象，精力充沛，身体强健，行动果断。无论是骑马、打冰球、游泳、潜水，还是各种户外活动，很多公开画面都在强化这种印象。在俄罗斯这种高度个人化的政治结构里，领导人的个人形象与国家稳定之间的关系相当紧密，尤其是在战争背景下，这种关系就更加明显。对普通的俄罗斯民众来说，战争本身就意味着不确定性，如果再叠加关于总统健康的各种负面传言，就很容易引发新的焦虑，而这恰恰就是克宫当下最担心的事情。4年的战争已经让俄罗斯社会处于长期的高压与疲惫。尽管克里姆林宫删除视频的速度很快，但互联网时代的一个特点就是信息传播速度远远快于删除速度。一旦内容被别人保存下来，基本就不可能完全消失。外界会不会继续猜测，传言接下来会怎样发酵，已经不是他们能控制的事情了。